到各地政府紧急准备好了抽水机，就怕这回的豪雨会造成严重的水患。但是呢，去年才淹水的台中乌日五光里，去年紧急设置的两座抽水站，其中一座都还来不及完工，目前根本没有抽水的功能。居民很担心，更怕工地里头四处是模板和鹰架，如果大水来了，跟着水流到出海口，伤到人或是堵住了，这淹水恐怕会更严重。台风进逼，抽水站工程挖土机来回赶工，疏通水路。四座抽水机还没开始运作，工人忙着做防灾修补工作。抽水机还没办法抽水，起码也别因此酿成水灾。我那么丢明白了，告诉工啊，无好水水淹出来，会走阮整容入面，阮整容所以拢总会入水啦吼。看看工程进度，插好的钢筋排了一整排，水泥挡土墙只灌了一半，工地四处都是板模和鹰架。居民就怕大水一来，木板飘，鹰架倒，跟着水流到了出水口，堵住了。是烦恼，会减啦，这是台中乌日五光里，因为地处河堤边，去年八二水灾溪水溃堤，大水淹了家园。水利局规划设置两座抽水站，但这段中心段眼见来不及完工，台风就来了。我们配合把那个三孔，我们主角的部分的铁板，前面端两片，把它两片至三片把它抽掉，让水能导到另外两个那个箱涵里面。台风来，抽水站只盖了一半，水利局强调会加强疏导水流，水不能抽，但起码不让抽水站成为淹水祸首。中天新闻台中综合报道。